妈妈，你快听，叔叔又在打呼噜。糟了，我们家进蛇了，阿丽快跑！真没想到，现在蛇为了冬眠，居然会跑进居民区。如果你发现正在冬眠的蛇，一定要牢记这些能自救的方法。一、发现后一定要轻手轻脚离开。蛇在冬眠的时候感知力很差，不容易被惊动。二、千万不要自己动手去抓蛇打蛇，万一失误把蛇惊醒，后悔都来不及。三、如果蛇已经被惊醒，可以先看蛇的皮肤，再看蛇的头部，最后看它的行为。如果一旦确定是毒蛇，就立刻拨打119寻求帮助。最后，如果在家听到蛇的哈气声，但找不到蛇在哪，可以优先排查这3个地方，蛇最喜欢藏在这里面。